你不是有话要跟我说吗？不讲了。怎么不讲了？我还想听呢。有些东西吧，该丢掉的没来得及，那就烧了呗。变化挺大的。20年了，能不变老吗？不是你，是我。 川，你幸福吗？你呢？要是我结婚呢？你会来参加吗？新娘还是伴娘？说话不算话。 Thank you.